以后菜心买回来，你就像我这样做，翠绿爽口又解腻，关键做法还特别简单。首先把菜心根部用刀拍破，方便入味，再切成3厘米的长段，去皮的蒜子也给拍破。菜籽油热，加入老公熬的猪油化开，下入蒜末干辣椒，爆炒出香味，倒入菜梗，中小火翻炒至断生，放入菜叶，加盐、鸡精、生抽调味，大火翻炒均匀入味即可出锅。这样做的爆炒菜心，就怕米饭不够吃。